36岁依然单身，谭松韵为什么一点都不着急？我终于读懂了她真正的底气。在娱乐圈，关于女演员的话题似乎永远绕不开2个字：年龄。30岁之前，大家催着恋爱；35岁之后，大家开始催婚；再往后，又会催生孩子。好像一个女人的人生必须按照外界设定好的时间表去完成，才算成功。可是，每一次看到谭松韵，我都会忍不住想到另一种答案。大家好，欢迎大家回到我们的华语娱乐频道。今年36岁的她，没有公开恋情，没有结婚，也没有因为年龄而刻意制造任何爱情话题。相比起那些隔三差五登上热搜的恋爱新闻，她似乎更愿意把时间留给作品，也留给自己。很多网友都会问一句：她为什么还不结婚？而在我看来，这个问题其实应该反过来问：为什么36岁的女人就一定要结婚？如果人生可以自己选择节奏，那么谭松韵现在所走的路，也许正是她最舒服、最坚定的一条路。她不是没人爱，而是不愿意将就。这些年，关于谭松韵的感情传闻其实一直不少。合作过的男演员、综艺里的互动、媒体拍到的画面，几乎每隔一段时间就会出现新的猜测。但是，真正能够被证实的却几乎没有。有人说他太低调，也有人说他把事业看得比爱情更重要。可我始终觉得，他只是没有为了满足别人的期待而仓促做决定。曾经在采访里，他谈过自己的爱情观。他相信缘分，他相信真正合适的人总会在合适的时候出现。很多人觉得这是理想主义，但我反而认为这是一种经历过成长之后依然愿意相信美好的勇气。如今这个时代，快餐式爱情越来越普遍，认识几天就在一起，相处几个月就谈婚论嫁，真正愿意花时间去了解彼此的人却越来越少。谭松韵偏偏反着来，她宁愿等待，也不愿意因为年龄而降低自己的标准。她说过一句让我印象特别深的话：总不能糊里糊涂拼一辈子。短短一句话，却比任何爱情宣言都更有力量。因为婚姻从来不是完成任务，而是人生最重要的一次选择。10年的感情结束，并没有让她失去相信爱情。很多观众可能不知道，谭松韵年轻时其实经历过一段长达10年的恋情，从青春到成长，从校园到步入社会，最后却因为事业、距离以及人生方向不同而遗憾结束。如果换作很多人，也许会因此怀疑爱情，甚至开始害怕投入。可他没有，他没有在节目里消费那段过去，也没有借此塑造所谓的深情人设，只是平静地说：人生已经很丰富了。我很喜欢这种态度。真正成熟的人不会一直停留在过去，失去并不代表失败，一段关系结束也不意味着曾经的真心没有价值，反而正因为认真爱过，所以更知道什么样的人值得继续等待。央视春晚上的那个笑容，我觉得比任何红毯都动人。今年央视春晚，谭松韵身穿一袭红衣，在宜宾江边完成节目表演。镜头里的她没有刻意制造惊艳，也没有浓烈到夸张的妆容，只是自然地笑着。那一刻，我突然觉得，一个女人真正的魅力，并不是青春，而是经历岁月之后，依旧拥有平静、自信和温暖。这种气质，是任何医美都无法塑造出来的，也是任何滤镜都无法替代的。有人说，她看起来越来越年轻，其实不是年轻，而是内心越来越稳定。真正稳定的人，自然会散发出一种让人舒服的力量。她的人生从来都不是一路顺风，
很多人喜欢用童颜女神来形容谭松韵，可真正了解她的人都知道，她一路走来并不轻松。出生在剧团家庭，父亲是舞蹈老师，爷爷奶奶也都从事文艺工作。小时候学习古典舞、民族舞，为他打下了扎实基础。后来高考失利，因为文化课差了20多分，与四川大学擦肩而过。他没有放弃，选择复读，最终考入北京电影学院。如果故事到这里结束，其实已经足够励志。可真正改变他人生的，却是后来母亲遭遇车祸离世。那场意外不只是家庭的伤痛，更让他不得不面对漫长的司法程序以及巨大的心理打击。那段时间，他几乎一边拍戏，一边处理案件。很多人不知道，他把所有悲伤都藏起来了。镜头前，他依旧笑着；镜头外，却独自承受失去亲人的痛苦。所以后来再看到他，我总觉得他笑容里的温柔，其实是经历苦难之后留下来的坚强。他真正吸引人的，从来不是颜值。娱乐圈漂亮的人太多了，但能够一直被观众喜欢10几年的人却很少。原因只有一个，观众最终记住的不是脸，而是角色。这些年来，从最好的我们到锦衣之下，再到以家人之名、归路等作品，他不断尝试不同类型人物。他不是爆发型演员，他更像慢火炖出来的演员。刚开始，你可能觉得他演得自然，后来再回头看，会发现很多细节都值得反复推敲。眼神的变化，呼吸的节奏，停顿的分寸，甚至一句台词里的轻重变化，都经过认真设计。我曾看过不少影视表演老师分析他的表演方式，他们普遍认为，他最大的优势并不是技巧，而是真实。他不会刻意表演情绪，而是先让角色真正住进自己身体里。因此，观众看到的不是演戏，而是真实的人物。这种能力比哭得撕心裂肺更难，也是很多流量演员一直学不会的东西。专家怎么看待谭松韵？不少影视评论人都认为，谭松韵属于长期主义演员。他不依赖流量，也不依赖 CP 营销，更不会因为短期热度而改变自己的职业规划。表演指导老师曾分析，他的优势主要体现在3个方面。第一是稳定，几乎很少出现发挥失常。第二是共情能力，他能够准确理解角色心理，并自然表达出来。第三是持续成长，每一部作品都能看到新的变化，而不是重复过去的成功经验。在竞争激烈的娱乐圈，这种成长速度反而更加难得。关于爱情，我其实特别认同他的一句话：有人觉得等待很傻，有人觉得年龄越大越应该降低要求。但我一直觉得，婚姻最大的风险不是晚一点，而是错一点。如果只是因为害怕孤独，就选择一个并不适合的人，那么未来几十年才是真正漫长的考验。谭松韵一直强调自己理想型只有3个字：靠得住。有人觉得标准太简单，其实一点也不简单。靠谱意味着责任，意味着情绪稳定，意味着价值观一致，意味着风雨来了不会逃跑。比起外貌、财富和名气，我认为这3个字才是真正决定婚姻幸福的关键。网友们的评价也越来越一致。翻看评论区，会发现越来越多人开始支持他。有人留言，希望他一直按照自己的节奏生活。有人说，不用为了别人结婚，开心最重要。还有网友表示，真正优秀的人从来不会被年龄定义。当然，也有人觉得36岁确实应该考虑家庭了。对于这些不同声音，我觉得都很正常。毕竟，
每个人的人生观不同，但是评价别人之前，我们更应该尊重每个人选择幸福的方式。幸福本来就没有统一答案。写在最后，回头再看谭松韵这些年的经历，我越来越觉得她真正厉害的地方，不只是演技，而是始终保持清醒。面对流量，她没有迷失；面对年龄，她没有焦虑；面对爱情，她没有将就；面对人生，她没有放弃。这份从容，不是一夜之间获得的，而是一次次跌倒，一次次成长之后，慢慢沉淀出来的力量。或许未来某一天，他会遇见真正属于自己的爱情，也或许他依然会继续享受现在的生活。无论是哪一种，我都觉得值得祝福。因为真正成熟的人生，从来不是按照别人规定的时间完成所有事情，而是在属于自己的节奏里，把每一步都走得坚定而踏实。也正因为如此，我越来越相信一句话：真正值得等待的，从来都不会因为等待而失去价值；真正值得拥有的幸福，也从来不会因为晚一点到来，就变得不珍贵。最后也想把几个问题留给大家一起讨论。第一，你认为36岁的女性还应该被催婚吗？第二，你赞同谭松韵相信缘分，不愿将就的爱情观吗？第三，如果是你，你会选择早点结婚，还是等待真正合适的人？欢迎大家把自己的想法写在评论区，我们一起交流讨论。如果喜欢今天的内容，别忘了点赞、分享这期视频，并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打开小铃铛，我们将持续带来更多华语娱乐深度解析，与大家一起关注演员、作品和娱乐圈背后的真实故事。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